所以那一天我就想说，我该不会这样怎么剪啊？你才讲，还没开始讲，就5分钟了，你真是废话王哎！那怎么办？嗨，大家，我是竹竹。这个影片是要录给5年后我的小孩看的，因为这是我们的第一支影片，然后会想要录这影片，纯粹是想要记录这个过程，不想要让它随着时间，然后我们就忘记，所以想说，把它录下来，然后以后让我的小孩，如果他忤逆我的时候，我就会说，你看你妈当年多辛苦才生下你，马上给我跪下，这种感觉就是这种感觉，所以就是一个记录生产过程的影片，然后可能会有点无聊，就你们有兴趣就可以继续听下去这样。我要先从哪里开始讲？反正我就是因为一般生产是足是40周才会算正常可以生出来的时间嘛，然后我都一直觉得我会提早生，因为其实我在怀孕的过程中我都还有持续在工作，然后我的工作就是需要稍微的搬一些重物啊，或是蹲上蹲下这种很常做这种动作，其实都会比较早生，因为它会让你的那个什么胎位往下降，所以那时候我就一直心里觉得也没有什么征兆，就心里觉得我应该会提早生，所以我大概从37周我就开始休产假，没有，大概不到35周我就开始休产假，反正我那一段时间就休得蛮长，过了一个很爽的产前的假期，大概就快1个月这样。然后大概到38周的时候，就是已经要接近40周了嘛，所以就开始就会想说，差不多了，可能会提早生。然后那一个礼拜我还记得医生就说，好，现在你可以开始每天都去走路，然后每天走楼梯跟深蹲，那种深蹲跟你们一般在健身房里面的那种深蹲是完全不一样，它那个就是认真的要起立跟蹲下，它就是你整个蹲下那个动作会让你的那个胎盘往下降，就会你们应该都知道，很多人在医院生不出来的时候都会去走楼梯跟深蹲，就是那种意思。然后我们就在家自己简易做一个深蹲，然后一天只能做6下，不能做太多下，可能就是会让小孩直接在家里生出来吧，我猜没有啦，反正一天就是建议做6到8下。然后那一天我做了第2天的深蹲之后，第2天的晚上，我才在跟我朋友聊赖，就聊得很开心哦，就在那边冷笑我也讲一些狗戏沙的，然后就聊完之后，我突然就是一阵暖意，就流出来一阵暖意，我就想说，哈，我刚刚是漏尿吗？就是那种很像是尿失禁那种漏尿的感觉，然后我就赶快跳起来，我就发现我的那个护垫就整片都是湿的，然后因为本来怀孕后期的分泌物就有很多，所以其实如果是一般人可能就会觉得没有什么，不会去在意它，但是因为这件事之前我才跟一个朋友见面，他是一个高龄产妇，他就说他是第一位，他是高位破水，就是他的羊水是破一个小洞，然后慢慢流出来，然后流了1个礼拜，他都没有发现那是羊水，他就以为是他的分泌物。然后当他发现的时候，他去医院，就羊水都没有了，就紧急剖腹。我才跟他聊天聊到这件事情，所以我就对这件事情有一个警觉性，所以我就赶快冲出去跟我老公说，我好像破水了耶。然后他就说，啊？你不要连生孩子都这么戏剧性好不好？结果然后因为我内心觉得破水的那个几率很低，我内心还是有大概8成会觉得没有，应该就是只是漏尿，不会这么快。但是我觉得还是会有点担心，因为毕竟是第1胎，就什么都很紧张。然后我就说然后我就跟他讲，然后他就说，我老公就说不然我们赶快去医院检查看看。那如果是漏尿，我从此之后就要叫你漏尿哥。然后你要请我吃宵夜，然后就心想说都要生小孩了还要这样子吗？结果后来呢，我们就赶快，因为我待产包准备好了，就赶快拉着那个行李就去了，而且我东西也没有准备齐全，因为我心里内心就觉得不会这么快生，因为都没有任何的征兆啊。你如果要生，孕妇会有那种什么肚子往下沉，我妈看我肚子都完全说，你这个没有那么快生，所以你内心完全不会觉得你要生了。然后我们就去到医院，然后就按了门铃之后就上去，然后我还跟我老公在那边讨论说，等一下要吃什么宵夜，因为就觉得那只是一个分泌物，太多被检查完就要回家这样。结果一躺下来，然后护士就用那个检查羊水的那个试纸检查，就说：“哇，妈妈你破水咯，你已经不能再下床了，你就是要一直躺在床上。”然后我跟我老公就傻眼，就一直觉得很好笑，就是这么戏剧性的破水，然后就从我就不能再卧床了嘛，就衣服换就要一直躺在床上，然后我就开始卧床了嘛，然后因为
然后护士我们就要就只能再躺在床上，不能再下床了嘛。然后这边前提来跟你们报告一下，因为我本来就是一个婆婆妈妈看到我的屁股就会说哦，你就老生啊那一种臀部，所以我从来不会觉得自己自然产会生不出来，我就想说一定生得出来，然后我们就开始卧床。之后第一件事情，因为我后期体重控制很严格，所以完全不能吃宵夜，我就立刻跟我老公说点菜，我说你赶快去帮我买宵夜，我要吃蛋，我记得我点了很多样东西，什么蛋饼、油条的没有的，然后我说你赶快去买，就买回来。我们进医院是11点多，然后买回来12点多就吃完，还吃油条，整个就觉得大满足。然后就是大概从吃完宵夜之后，护士小姐就跟我老公说：“哎、爸爸，等一下妈妈生产的时候，你可能会需要起来陪伴她，所以就建议你，因为我们那个病房是待产室是有2张床，他就说哦，爸爸你可以去另外一張床上休息。”然后一般人不是都会说哦不好意思就在旁边坐着等吗？我老公就真的躺过去，然后开始大滑手机，然后最后还睡到打呼，然后那个护士小姐整间都在听他的呼声，然后这边你也可以剪掉。不用，然后后来就是12点多吃完宵夜嘛，然后到了2点16，就是2次内诊，内诊很痛哦，对，你到时候就用两次内诊之后，然后我也顺利开2指。2指就大概是这种宽度，一般开到5指就是全开，5指就是全开，就是小孩可以生下来了。我就顺利的开了2指，然后在这个开了2指的时候，我的肚子都是属于不是真的很痛，因为很多孕妇都是开到第2指或第3指的时候就会痛不欲生，然后一定要打无痛。可是我开到2指的时候，我都是很 peace， 还可以跟我朋友聊赖，然后那个痛是月经或吃坏肚子那种闷痛，然后都一阵子而已，就是不会到真的很痛，然后大概到3指以前就会说护士会问你说你要不要打无痛嘛，然后我大概开到第2指3指的时候都不会痛，然后护士还跟我说哦妈妈你的体质就是那一种天生很适合生小孩，打无痛的前就不用打那个无痛。我心里还想说我真的是一个很适合生小孩的体质这样，然后就生到开到第2指跟第3指的时候，就是也不太会很痛啊。一般人真的是开到2、3指就会痛到想甩老公2个巴掌那一种。就后来就是到大概6点47的时候，我的肚子就会越来越酸。然后你们知道从2点到6点，护士小姐不是请我老公先在旁边休息嘛，然后我老公就很爽在那边滑手机，滑到1点多，他就开始呼呼大睡。然后这个期间点，因为半个小时，护士小姐就要来量一次胎心音，就要确认说你的胎儿是不是心跳是正常的啊那些。就他看到我在塞耳塞，然后就说：“哎、妈妈，我们的机器会不会是不是太大声吵到你休息？”我就说不是。我的是为了防止我老公的打呼声真的有够大声，比那个机器还大声，整个就是不知道他好像是他来生小孩的一样。就到6点47分的时候，就肚子就越来越酸嘛，然后我的下腹部也越来越痛，然后痛，并且痛到头也开始痛，然后全身都很不舒服，可是还是可以忍耐的哦。继续到了8点的时候，我已经开了3、4指，然后那时候因为我的阵痛都是一阵一阵的，就是那一阵都在10分钟痛一次，然后那痛一次都是夹一下就可以忍那一种，然后我就立刻在指使我老公说：“你现在再去买早餐，就是你看有没有死都要吃。”就6点到8点的时候，我老公就再去买早餐，然后因为破水完建议都是12个小时就要生完，所以那时我到早上8点已经距离我破水已经过了8个小时了嘛。都还没有全开，所以护士就帮我加那个催生的药，然后我就是老公早餐买回来，我就一边吃，然后还是就是伴随着有点酸痛，但是就是那个阵痛来啊，你只要握着他的手就还可以忍过去。大概吃完早餐到9点10点的时候，我记得那时候我就已经第1位破水，所谓第1位破水就是羊水全部会大量的流出来，就是那时候就小孩已经正式的可以让它生出来了。整个羊水破了之后，它会叫你用力，就是你要跟着它的步调，然后用力深呼吸，然后很大力的用力，然后 push 推个几次，它看胎儿会不会往下推，然后那个用力都超级痛。我就用力了2、3次之后，那个护士跟医生都发现婴儿的头都没有很明显的往下降了。医生就跟我讲说，他觉得我们每次用力的时候，胎儿的心跳都不规律，一般正常是不应该这样，就是你在用力的时候，胎儿的心跳应该还是
正常的。可是我们每次我只要一用力，胎儿的心跳就会变得乱，或是比较弱，就有点是胎心音窘迫这样子。然后医生就跟我们讲说，如果你们没有那个经济压力，你可以直接剖腹，因为他的意思就是可能就是柔性的觉得我们生不出来。没有，他的意思其实就是觉得他其实那个时候已经下判断给我们。只是他没有硬性，就情况没有急迫到说一定要马上剖腹，就还可以再撑一下。然后后来医生走了之后，我就问护士说：“我这样是不是感觉有点生不出来，要吃全餐啊？”护士就说：“我看你这个情况，感觉因为你用力啊，都好像没有用力一样应该没有什么进展，我觉得你有可能会吃全餐，你要不要考虑？”直接开刀这样，他说可是还是以你为主。然后那时候因为我们就是节俭的那一种妈妈嘛，因为就是考量到钱的关系，跟我怕我的保险没有理赔那么多，所以我们其实在9点多的时候就可以剖腹，但是就没有下决定。然后医生就说你还是可以试试看生不生得出来，不用那么快，一定要紧急的剖腹。然后大概我记得到9点半。开始我的阵痛啊，就是变得很频繁，大概5到10分钟就一次，而且那个每一次的痛都超级痛，是痛到你会大哭就那种大哭，不是那种你失恋大哭，你还可以忍一下，想说不要哭那么大声，没有，它是痛到你会直接抱在地上大哭，就会哀嚎大哭那一种。然后我老公就觉得，我怎么那么。刚刚不是还在吃早餐，怎么立刻就变成这样？然后，并且他的阵痛的频率会越来越短，会从5分钟、4分钟、3分钟就来一次，可能1分钟就来一次，然后就到了10点多的时候，就已经痛到我真的受不了，我就跟我老公说不然，而且我跟你讲，我那时候我老公超过分，他还说不然你再试个2个小时看看，如果真的生不出来，我们就去剖腹。那我就想说，你这很没有良心。你竟然还要再叫我在那边痛2个小时，看看当下你在痛的时候，你已经没办法想那么多，你就说不要了啦，我要剖腹。然后你如果确定你要剖腹之后，你就要他就要去旁边签很多文件。然后那时候已经进展到我真的是每来一次痛就痛不欲生，大哭，并且加上很想杀了他。然后我就说你到底签好了没？赶快签。然后因为他说要签很多篇。就终于签好之后，我签超快的，就签超快，其实大概也是过了3、4分钟，你会觉得度日如年。然后后来大概到10签那个的时候，其实我也很紧张，对，大概到其实在做决定有下决定。然后大概到10点半的时候就赶快推进去，然后那个麻醉下去的时候就不痛，立刻觉得升天，我就睡着。然后就是你感觉到医生就是在一直边扯你肚皮，然后摇晃你的肚皮，因为你要。割6层肚皮，就是你没有感觉到痛，可是你会感觉到有人一直在拉扯你。拉完之后，小孩拖出来，他说：“妈妈看一下。”然后就给我看一下，我根本连眼睛都完全打不开，我就觉得我很想睡觉，然后我就昏昏欲睡。结果小孩就哭声很大声，就隐约听到医生就说：“这个哭声不得了，很凶很大声什么的。”后来我就被推去病房，被推去病房，并且昏睡2个小时。然后你知道剖腹产最痛苦的是后面，就是你伤口止痛停了之后，你伤口要开始愈合的时候，哇塞，那个下床啊，真的是很像真的超级痛，就是皮肉痛，然后走路都要人家扶，然后真的很像阿伯，就是你走路是这样脚开开的，因为你会怕会挤压到伤口，然后脚开开的，然后走很慢。所以小孩真的要好好的孝顺你们的爸妈。最后呢，我就是剖腹完之后，我就被推到一般的病房休息嘛，然后大概昏睡了2天，我真的到第2天才比较有意识。然后医生来巡访的时候，我就一直问他说，因为我们那个医生就是那一种讲话很蛮有趣的，我就一直问他说，医生，你看我臀部这么大。我怎么可能会生不出来？我怎么会吃全餐？我就一直问，然后医生就说，他就第一次很耐心的跟我解释一次，他就说，有时候啊，有可能就是婴儿的头比较大嘛，然后就比例问题，他就下不来啊，为什么个角度下不来啊？然后他说就是这样子啊，又不是就是生不出来嘛，就这样。第一次也有耐心的跟我讲，然后等到第2天他再来巡访的时候，我想到我就会觉得。医生怎么可能我会生不出来，我臀部那么大？他直接非要不理我，他就当成没听到，然后飘走。所以就是天注定我一定要吃全餐。你知道全餐的意思就是前面痛，后面动刀也再痛一次，就下面痛，肚皮也痛。真的，天下的女人都是辛苦的。那个老公，妈妈啦，天下的妈妈，老公，说好的包包呢？你可以讲给阿哥啊，你可以讲给阿哥的话。希望你以后不要像你爸一样常常忤逆我。我说什么你就是是就好了，不要再有第2句话。这样不是很没有乐趣吗？你有什么乐趣？我觉得阿哥一定会跟我一样。
证。怎么觉得有点拍面啊？这就是我的生产经验，拜拜。哎，我接下来讲的这些话可能都没有人听，请帮我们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我要讲给谁听？又没有人要按赞。怎样啊？你没化妆，你怎么还敢？我画眉毛啊。这手机好烂啊！这样几分钟，后面我觉得好虚哦。可能要重录哦。你们有啊？这边卡掉哦。哎，你不用想那么多，你就一直讲就好了。然后好卡这边休息一下，这样大概已经有8分钟了。开始喽。好，开始了。等一下，等。那我表情后面变空。这样子有比较好吗？这样看起来那么乱。开始了。早就开始了，好不好 ？Hello， 这个影片呢是要录给5年后我的小孩看的。然后因为这是我们的第一支影片，不知道录什么，就来录一个记录。你那卫生纸要不要收一收？哦，记录啊，这样你等一下你刚刚那边怎么剪？就是把它录进去。那重来好了。不用，你就好，继续。Hello， 这个影片呢，要记录给。等一下，重来。靠，导播。因为刚刚。